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？一觉醒来，胸口闷闷的，走几步路就气喘吁吁，甚至连说话都觉得吃力。你以为只是最近压力大，天气变了，或者老毛病又犯了，但其实这可能不是单纯的感冒或过劳，而是心肺共病的征兆。亚东医院副院长林子玉指出，肺阻塞 COPD 不仅是一种肺部慢性发炎的疾病，它更像是体内的一场沈默风暴，悄悄蔓延至心脏，造成双重打击。当肺功能渐渐衰退，心脏为了弥补氧气供应会加倍努力，久而久之形成负担，导致心脏衰竭、血压升高，甚至冠状动脉硬化。这样的共病现象常让人措手不及。若你本身有抽鱼习惯、家族病史或长期接触空气污染源，咳嗽、痰多、喘气变明显，就要高度警觉，别让这场风暴来得无声无息却摧毁性命。肺阻塞不是无声无息地夺走你的健康，它其实早就发出警讯，只是我们常常忽略。你是否40岁以上？是否抽鱼超过20年？走路会喘？总是咳不停？现在就用一份名为 PUMA 的问卷，7个问题就能初步评估你的肺阻塞风险。亚东医院郑世龙主任指出， PUMA 问卷虽简单，却极具科学依据。他将年龄、性别与症状综合分析，评分超过5分就要特别注意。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是唯一能阻止肺与心脏走向崩坏的解方。如果你身边有高风险族群，请帮他们填一次问卷，也许只需几分钟，却可能改写一生的健康命运。你知道吗？肺阻塞的治疗已经不只是吃药那么简单了，现在主要的治疗方式是吸入型药物，但关键是让你用对了吗？根据亚东医院临床药学科主任王明贤指出，吸入药物若操作错误，等于吸心安。许多人一开始步骤就错，按压时间不对，吸气太急或太慢，甚至根本没有吸入有效成分。这些常见错误会让药效大打折扣。不同药剂有不同的使用方式，医护人员会针对病患状况给予教学，民众也必须主动学习与熟悉，才能真正发挥药物的作用。若你或家人正接受吸入型治疗，请务必向医师、药师请教每一个步骤，甚至反复练习，直到操作无误。因为正确用药就是延长寿命的开始。治疗肺阻塞不能只靠药物，生活习惯的全面调整才是关键。你是否仍暴露在油烟、粉尘、冷气病的环境中？是否饮食不均衡、作息混乱？郑世龙主任提醒，肺阻塞患者应从4大面向着手：一是远离过敏源与环境刺激；2是接种疫苗避免感染；3是营养补充与体力提升；4是稳定回诊与追踪。很多人认为吸了药就没事，其实当环境依旧恶劣，病情很快又会失控，尤其是年长者与免疫力差的人，气候稍变或感染一发，就可能引爆病情恶化。这不是夸张，而是每位医护人员都曾亲眼见证过的真实案例。与其病急乱投医，不如现在就开始改变，把你的生活变成支撑健康的堡垒。如果你今天学到任何一点对健康有帮助的知识，请不要吝啬你的行动，按个赞，分享这部影片给你在意的家人与朋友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在第一时间掌握健康新知。你的一次留言、一个转发，都可能改变一个人的未来。我们下次见。